这个 rotate log 我说你听，听完了忘了就行了。啊 ，rotate log 写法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它是用阿帕奇自带的这个命令，然后其他的用法都差不多，它唯独多了一个 offset 和文件大小。多这么两个功能，所以一般来讲，我们就是按天，然后这应该是一个大小吧，看一下，这个总也不用，有的时候我也忘记了，这儿呢 ，offset 是时差的分钟数，基本上我们就是86400，然后最后这个就指定达到多少就开始滚动。或者1天，或者480，哪个达到了，可能就哪个滚动了吧？应该是这样的吧？大家回去测一下啊！我这就是参考了。然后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 rotate log 的一个滚动。我们可以同时配2个，它是允许的。比如说这个还是 BBS， 但是我是带，你看啊，带了小时，带了分钟，是吧？然后后边那个我那参数不加了，不加可能就按天了，就按天滚动了。然后我保存一下，我再搁 graceful 呀，有错误。好像我说我的参数不太对，看来还得检查语法。这个 log 用了2个或3个参数，一个文件名，一个是日志格式 string， 或者文件名，或者好像还是说我这语法不对呀、我注释掉啊，记得是可以用俩的呀，跟这没关系，还有上面的写法不对。没错呀，伙伴们没错呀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没有指定记什么日志，落了一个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是不是啊，同学们？你看这个地方我给一个 combine 的，下边的没有啊。就是说你是记录普通的还是记录复合的，它没有，啊，是这么一个东西。我还把它删掉，重来。哎，通过了，没错。所以我还保持俩。得需要访问一下，要不然它不生成。刷不了，你们刷不了。这个机器你得做后续的解析才能刷。这是我第3个循序主记。看到有了吧？年月日小时分。哎，怎么是00呢？啊。这就不理他了啊。我们可以证明 rotate log 也是可以轮循的，但是我们不用它。为什么不用呢？还是早期的时候，我们用它发现有可能丢日志啊，所以
而这个 current log 也很简单，所以我们就一直延续下来用这个 CRNO log 了。可能也有网友会用这个 rotate log， 这样你要知道就可以了，你要知道。另外一种，我们也可以用定时任务来切割。你们有没有印象？怎么来切割？我们可不可以把我普通的日志做一个改动呢？我这样吧，我自动来轮询 3W log， 我写个脚本 ，cd 到这个里边来，然后怎么做呀？mv 3w access log 把它改成3w access $小括号 date 加上%f， 对不对？你转走了怎么办？它是不是还得往里写呀？所以这时候我们还有没有别的方法呢？给它一个 graceful。对吧？生成一个，所以每天晚上0点，你就用这3条命令，然后通过定时任务，每天晚上0点执行。哎，你也可以自动切割，怎么样？这招还可以吧？我告诉你，回头我们学 NGX 切割日志，就是这种方法切，给它 MV， 然后 graceful。它就自动生成一个，但是一定是0点来切，0点是切割，把它放到脚本里面，然后做定时任务。这个地方我就不讲了。所以讲到 NGX 那个切割日志的时候，我可能就不讲了，当然也不一定，也可能讲一下。